哥，你看啥？哦，你去飞来，好心个网啊！来，你看，伊这网虫家己会飞来，家己飞来，啊，阴死喺内面，我这飞足厉害呢。哇，这是啥？你的秘密武器哦？是啊，秘密武器。敢唔敢带你看下啫？好啊，来，我带你来看。哎呦，好。各位妈妈阿姨啊，对付好心网啊，相信大家一定真得出头如果恁敢有看过这款免插的、免放药啊，搁新人工的法宝，这到底是藏有啥物秘密士兵哥，这搁是啥物物件这个是咱捕蝇的原料呢。这个，这唔就是这草呢？这乃是捕蝇的原料啊。草呢？你看，这小麦草啊，哦，小麦草是咱定下咧啉的生机饮料对的小麦草。这是咱的秘密武器呢。秘密武器。哎呦，不过你秘密拢讲出来，这个是秘密武器。但是秘密武器我们爱大夹摕秘密武器唔才有效。等下我看一下吼，你看。调节冷气，哎呀，那个该开冷气啊！这小麦草比我较好命，伊规工吹冷气，规工啊照三顿爱搁摕水互啉，啊搁爱安尼甲照顾，伊才会发芽，生了才会水。我是不是？哦，看到这个，这个是安怎啊？这个阮伫初剪呐，爱看这个每一粒有没有发芽，啊伊的根生了有水无？啊，甲伊这个切草，安尼去啊。判断讲这批发了有水也无，而且咱唔免用土，这足清气的，这清气的，这水耕法，水耕法，上清气的方法，这拢袂有迄蚊虫害，袂，你看这讲有蠓虫，拢完全无，刚就清气啊。想袂到这小麦头大的所在，竟然比人更较舒适呢。一年趟天拢专人服务，视频我讲。这种天然的原料，一定安尼用心照顾，才当发挥伊上强的效果。而且，这个只是头一步尔哦。这就是迄，我头先看迄小麦草。对吗？啊边这是竹米啊。竹米哦。啊，咱咧做捕蝇器的原料，这是冰山一角尔呢，唔是干那安尼尔呢。即马是安怎？是安尼拌？啊，这是基本的动作啊。安尼拌做这真辛苦呢。哦，哇，这个。这会道的，哇！来，我用我的看，所以爱插个背，插个背用你硬起来，安尼搅拌太均匀啦。这蠓虫若无靠这味奈来，这个你试看，你该训练咯，该训练啊！有好大，好大呢！那是安怎改咱咧搅拌均匀啊？咱这个小麦草就是伊的酵素啊，若无小麦草这个物件，敢若米哪有法度变捕蝇器的物件？啊，所以爱用这土米爱发酵。对。我想讲这是啥物小麦草做的啊？这买起来呀！哇，我这种土米跟小麦草啊，小看买啊！真甜无？真香诶！那咧食迄卤米糕啊，对，我怪蠓虫都爱食这个。视频哥讲，因所使用的主米拢是云嘉南生产正台湾米，品质当然是无话讲。经过麦草甲主米的结合，这项会当掠好心蠓仔秘密武器就准备完成咯。视频哥，在这个所在啊，哇，酒米还是重啊！来，队长。哇，这面是重诶！观众朋友，你看这电视会看无？他们讲一食这环境，哇，这个酒味就重诶，小看咁要醉安尼，你有感觉要醉无？听哥，这是啥？这是醋，差不多5个月会变醋。5个月？啊，你即摆拢全酒味哈？因为咱即马米，吹了后伊会变糖，糖会发酵变酒，4、5个月会变醋。你感觉看过迄落无火家己会滚的？啊，是啥物？来，你看，就是伫遮。哪有啊？有咧！这内底的气泡跟咱是咧汽水同款呐，那会拢一直冒泡啊。啊，迄就是伫咧做反应。啊，是毋是？啊，毋过这甲这捕蝇有啥物关系啊？来，你看这。哎呦，这是啥？哎呦，进前吼，这内底我有迄弧形的，我有些小小的虫子安尼咧。进前有一个捕蝇达人啦，伊去买我的产品，我的产品顶悬写讲爱关好好，无会使因捕蝇飞入来，伊从我灵机一动来找我，用我的产品放喺下啊，
结果效果非常的好，好抓网糖下着。这内底到底是啥物啊？这个是阮做的醋啊。哈？这是醋啊，天然的醋。广告定咧讲天然的上好，但是我讲唔知影天然的会当抓网糖。视频佫讲，其实网糖比咱人佫较紧食，若是化学制作的，伊是一点仔拢无兴趣。但是天然的物件，伊拢真爱。这就亲像各位妈妈阿姨，你去市场买菜，菜叶啊顶面若是去互虫食过，这绝对无放农药，差不多就是这个道理啦。看一个，陈明哥啊，人一般咧做豆油也是酱菜，这翁仔唔是来烘甲目睭睭吗？咱这个醋爱呼吸啊，哦，呼吸才会发觉。啊，醋是个没有生命的东西，那也需要呼吸。而且内底有好几兆个菌伫咧帮咱工作，啊，你爱有呼吸，伊才会当甲你转变成醋啊。好几兆的菌，菌得位。这爱用显微镜看，才看有。啊，这支菌是咱老祖先传落来的，阮阿祖对清光绪29年新增的庙街开始做，113年啊啦。113年啊！然后因为庙街行为啊，我刷来吃。啊，这汤啊，该不会嘛是这清光绪年传落来啊？这汤啊，会拢对材料分过来，这家汤可能200年有哦。啊，几百年？讲清光绪是100年，啊，这个几百年？敢若咱啉茶爱去啊饲，茶果爱饲，你翁仔嘛爱饲啊。哇，啊，饲愈迄茶用出来醋唔才会香。哎呦，陈明哥，哎，你那你喷水啊？这是跑选手是火灾哦？无啦，接走啊！这是阮工厂的自动恒温控制洒水系统。洒水系统？是啊，啊，我跟你喷水呢。无啦，这自动的啦。啊，这自动的啊？咱爱保持内底的温度、湿度拢同款，所以爱洒水。实在是太厉害啊！为着要让这100年老醋维持一定的品质，食品阁特别装这的设备，真正会当是讲吼，爱风有风，爱雨有雨啊。不过食品阁煞甲我讲，这醋是阁算初选的，真正厉害的老师，因妈妈绝对是普中的普啦。哦，这袂讲足刺鼻的，袂刺鼻，而且哇，这足香香的安尼。对，这好一年的，要泡水做就要用这一年，这是一年以上，这会使讲一年，愈久的这色会愈红。哦，会愈红安尼。这纯酿造才会，纯酿造才会。合成处都袂哦。刚才琥珀是安尼。对，啊以后会做愈坑愈琥珀做。哦，所以纯酿造是变化。对对对。即摆会要安怎做？我先教你泡乌做，这是人体较虚的人在食。哦，较虚的人。较虚的人食乌做。最适合女生在食安尼。拢1:1会起泡，这就正分析正醋吼，正量做的吼，你来直接用起泡，泡拢袂散，迄就正醋。哦。啊，冰糖，你这来做1:1啦，我们咱一个现在菜，你做1:1，哎对，封起来。封起来。3、4个月会放较久。啊，我即摆就要啉的哦。啊，你无我教你。我介绍你食口水鱼。哦。赞，我这很好。像这分类吼。会又在提升这个层次那边，为什么？那是油脂，啊，还有油封起来。封起来。3、4个月会放较久。啊，我即摆就要啉的哦。啊，你无我教你速成的呀。速成的哦。速成的，我还有一杯柳丁汁。一杯柳丁汁。啊，柳丁汁，你甲加，这是清楚。啊 ，OK。哦 ，OK。什么？哦，你好，那柳丁汁，这个就好呢。对呀。这个是柳丁醋啊呢。对。爱子妈妈果然对醋是了解到有寸啊，平常时就真有实验精神，对煮食嘛真有研究。而且爱子妈妈讲，纯天然酿造醋不但是居家常备的调味料，更是有保健药用的好处。你看我70岁了，我无黑斑呢。等，你讲你几岁？70岁。你70岁，有影无？真的，我摕身份证给你看。好来啊！34年上过啊，我拢食过。哇，妈妈，你有听到无？70岁，你看麦来，你可以再拍更近一点。应酬很多。啊，我嘛。所以我一定要喝柠檬醋，酸碱平衡，不要酸性太多嘛。哦，你个头脑公这也让调整你。哎，对，所以放美嘎嘎，我的体质已经减轻了。《本草纲目》有记载，醋味酸苦，
性温和无毒。但是想袂到这正的天然酿造的醋，竟然有这么大的效果。爱子妈妈，你真正是恁家上好的妈豆啦！哇，爱子妈妈，啊，这你家己种的哦？对啊，那就是用阮的去做醋的麦渣，那个就变成有机肥料。做这个有机的肥料。对啊，你阿落也是蚯蚓，就土壤很松，所以你看我种的果实啊，甲这叶子都很对立。取之于自然，用之于自然，也只有使用纯天然工法的制醋产业，才可以将这些废弃的酿醋渣当成有机肥料，让整个产业环境形成无毒环保的有机生态。因此，崇尚自然的顶级酱料用在料理上，相信风味一定非常不一般。烤土耳其，这嘛是咱这乌醋吗2汤匙，2汤匙，哦，赞，这很好。你像这醋温度吼，这汤滋味又在提升一个层次安尼。因为这吼，伊嘛食起来是小可甜甜安尼，但是吼加这乌醋，酸酸甜甜，酸酸，哇，这有一个层次安尼啦。这啥？这是油脂，还有那个油条。这是掺油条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它可以吸这个汁，那样子这个醋才会好吃。哦，我感觉有记，哦，这脆就嫩耶，所以这有甜耶，啊，我们这米就长嘞，脆的，啊，有酥酥的口感，然后甜甜的，哇，这完全五味。我妈妈伊是烹饪的专家呢，哎呦，伊家里主要是雕虫小技呢，哎呦，听讲雕虫小技呢，伊伫个辅仁大学有伫个教烹饪，啊嘛出食谱，啊是讲你那这搞煮食啊？给先生练出来的。给先生练。先生喜欢吃好料的，爱好吃物件，所以他就带我到处吃，那我就把它学起来。勇于尝试的爱子妈妈，用着家己厝内产品，创新改变，开发真侪健康料理。但是也是时时刻刻提醒着齐平哥，爱严守祖先流传落来的智慧甲功夫，因为这是因上大的资产。天然纯净健康的好形象，在早期甚至连蒋中正总统都常常派侍卫来采购。当开了乌塔车来，哦，迄人拢嘛为出来看。60年代新高老街啊。我刚上回去圆山哦，啊听伊个老陈伊讲，伊看到我的，啊阮呢蒋宋美龄啊孔二小姐嘛拢食这味的呢。真嘛吗？嘿，伊讲若要美国哦，进前讲规身装去回零机顶呢。哦，所以这种知名的，就食恁兜的醋安尼。所以伊个老陈看到讲，哦，这个物件好。哦，所以是为迄蒋公的迄时代，啊，到今嘛你讲宋美龄夫人甲迄孔二小姐拢食这味的。所以讲吼，阮感觉对祖先吼足尊敬，有这个智慧来做这个醋，所以阮儿子弟嘛足尊敬的。真正祖先足认真拜，就认真。啊，就神啊，就灵。哦，所以才有这企业啊。对。啊，伊是安怎看待人这企业？哦，啊，人伊啊，带入一个好的家后，哦，啊，一个家庭啊，诚美满，对祖先是尊敬，所以这个生意愈来愈好。咱吼就是继续努力打拼，啊，咱坚持天然，唔爱化学，啊，把这个物件甲咱台湾的农业结合，做出有益人体的物件，哦，啊，甲咱这老招牌，啊，搁啊插好光。天然酿造的温度、湿度都是关键，投入的成本往往不是化学合成可以相比。在食安风暴层出不穷的今天，人们开始对食物的原料斤斤计较，反而还给齐平哥一个公道。传承100年的天然醋，在爱子妈妈的创新与齐平哥的严守下，我们才可以品尝到这滴滴精酿的好滋味。古人说，开门7件事：柴米油盐酱醋茶。有滋有味的生活，这才是人生。克服心中的恐惧，完美呈现与火共舞的火舞团，用伤痕与汗水圆一个精彩。崇尚自然、为人风趣的福哥，用简单朴实的料理创造人间美味。齐平哥与爱子妈妈坚守100年基业的世纪风华，用古法酿造人生滋味。时间在走，我的脚步踏实的探索。世界在变，台湾的脚步不曾停歇。我是台湾好青年姚纯耀，
写下一页在台湾的故事。故事，咱的理想。